五号蔡依林出席代言活动，久没放松的她直呼最近为了新专辑压力很大，不过她还是为了我们挂了这个保证啊。是一种一出来一定会有不一样声音的，我已经肯定一定会有，然后但是我还是非常兴奋，因为这次的团队给我非常大的很强的后盾支持力，所以我也会带着大家勇往直前。姐的一番话可是让粉丝更加期待，而各位唱片圈的天后不免要被小记者来个小小的考试啦。有听说明年金曲奖是第几年吗？有被告知了。第几年？在考试。30对吧？对，30岁。有听说很多歌手就是都想要抢在明年入围吗？我只有想到说，因为其实很多人一起发片，这个盛况已经很久没有看到了，所以我反而觉得观众是最得力的吧。有听说像艾怡良啊、蔡健雅这些比较强的歌手，什么什么什么，他们要发。好。这根本不用担心吧，佩姐的实力大家都有目共睹，而除了新专辑之外，大家也很关心您的身旁有没有暖男照顾呢？其实大家不用替我担心，我自己都没有担心，我现在真的觉得不用太刻意去寻爱。那如果爱情都不来寻，你怎么办？就把自己过得充实、开心、幸福。完全就是皇上不急急死太监呐，但有问必答的酒令今天身体可是有些微恙呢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那其实是看医生，那你看医生了啦。我挂号了吗？拜拜，谢谢，拜拜，谢谢。